边的沙发飘着茉莉花香。10天的夜日全部被遗忘掉。端一杯佳酿飘远方，胡同里旧巷醉人唱荡，老城角的夕阳回荡波浪滚响。北京的土著有一点点感伤。yo， 我一个人蹲在墙根儿，没人嘚儿，眼睛愣着神儿，心中纳着闷儿，怎么今天的我这么没有精气神儿哟？好像写个词儿写丢了魂儿哟。大清早路边的馄饨摊儿，一个板儿农骑着板儿车，拉着板儿砖上班儿，豆腐脑1块钱一碗儿，风声中飘着京韵大鼓的小段儿，喝一碗豆汁儿，就一个胶圈儿，青花瓷罐跟着卖洋香的油渣儿，胡同口的小贩吃着冰糖葫芦串儿，旁边的茶馆摆着一张马三立的相片儿，钢笔喷身，喷笔万身，完美叠身 ，waiting for your consideration， 一放好多年他还是这么跟呐，北京的土著 pay attention。